什么人？二位大哥，还看着呢，辛苦辛苦。看什么看？知道里面是谁吗？知道，不就是个小厨娘吗？他可是杀了2位大臣的嫌疑犯，少在这添乱，该干嘛干嘛去，不然别怪我们对你不客气。狄公子，回去。我真的没有杀人。我知道。嘿，你们2个还没完没了了是吧？啊！把刀放下。明空时代，你们在这嚷嚷什么？打扰了皇上休息，你们担待得起吗？小的该死，小的该死。只是王大人事先吩咐过，不管任何人都不能接近这柴房。可是这位小爷偏要赖在这儿不走啊！明空师太，我只是想要问婉清姑娘几个问题，问完就走。你们先让开。这怎么？难道这事儿还要我去启禀皇上吗？不，这位爷，您可得快点啊！要是被王大人看见了，我们俩可就惨了。有劳二位了，谢明空师太。婉清，伤势怎么样了？多亏了梦瑶姑娘，血已经止住了。哦，屋子里面冷吗？你放心，我会尽快抓住真凶，帮你洗冤。多谢狄公子，这份恩情，李婉清无以回报。不多说了，你可以回忆一下凶手的模样吗？凶手一般身材，不高，不矮，不胖不瘦。是男是女？从头到尾都未发出个声响，但是武功极高，所以我判断应该是个男的。好，先委屈你一下，我一定会尽快抓住真凶。客气。明空师太，没想到狄公子还是个情种啊！明空师太见笑了，我只是觉得婉清姑娘不像是凶手，想帮她洗冤而已。从我来到感业寺，都是婉清在照顾我，她是个好孩子，我也相信她一定不会是凶手。明空师太为何抱着一个空弦的琵琶？我正准备去帮皇上弹奏一曲，却发现琵琶不见了。后来在院子里面找到，结果上面的琴弦全空了。那是为何？这也没什么可奇怪的，可能是几个小尼姑在恶作剧吧。反正都不是1、2次了。好了，我不多说了，婉清的事就拜托你了。你慢走。来人，诺，拿纸和笔过来。原来这是一首藏头诗。发现什么了？你现在才来，我以为你打算放弃了呢。线索呢，未必在现场，真相往往在别处。如果你连现场的证据都掌握不全的话，还怎么查案呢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一首藏头诗，在张大人的衣服上发现的。他把这首诗抄在了自己的衣服上。对了，昨天家父收到了一封匿名信，约在凉亭那里见，说有要事相告。可到最后，那个人并没有出现。我想那个人
应该就是张大人吧？所谓有要事相告家父，应该就是告诉我们谁是真正的凶手。哎，可谁知道还没来得及说出口，就已经被凶手杀害了。不过，好在张大人做事向来比较谨慎一些，将这个秘密以藏头诗的形式写在了自己的衣服上面。宿护陵九曲，日啖清风。这狗屁不通，还工部尚书呢，写的这么拗口。你懂什么呀？这就是藏头诗的魅力。说起这个，去年我在长安城就破过一起案子，当时死者就是以藏头诗留下了凶手真正的信息。我当时就觉得这首诗很蹊跷，就轻轻地瞥了一眼，然后通过我最缜密的思考和推断，做出了最后的结论，不费吹灰之力就把凶手给抓获了。我跟你啊，算了，我也不跟你提了，这是很多年以前的事了。像这样的事情啊，拖了去了。佩服佩服，王公子见识多广。那请王公子尽快破解藏头诗，别让凶手逍遥法外啊！啊，好好瞧着吧。啊，请。张大人，不愧是当年的状元，写一首藏头诗，还真是滴水不漏。那还能解得出来吗？再给我一点时间。王公子，尸体开始发臭了。我绝对能破解这首藏头诗。哎，少爷，是少爷，少爷！吓死我了，吓死我了！什么时辰？还早，先吃点东西吧。不吃。
你拿我的笔干什么？还给我！我说这个公子挺有雅兴的啊，这做了一晚上的诗啊啊！你懂什么呀？这些是藏头诗，是我在张大人的衣服里发现的，这里面可隐藏了凶手的真实身份。真的假的？我看看。这前言不搭后语的，文笔还没我好呢。我都说了，你不懂，这叫藏头诗，你不知道怎么解读罢了。去年啊，我在长安城破过这么一起案子，死者呢，就是通过这样一首藏头诗，留下了凶手真正的信息。我当时啊，一眼就看出来了。哟，当时一眼就看出来了。那这一次呢？需要看几眼啊？快了。把这张还我。不给。我跟你说啊，猜谜这种事情我最拿手，我帮你。猜谜，这是很有难度的破案手段，不是猜谜。赶紧给我！我不给，就不给。你要是不给的话，别怪我不客气啊。哎呀，你倒是不客气给我看呀！你不客气是什么样子？瞧啊瞧啊，瞧啊瞧啊！我你给不给？不给，就是不给。你看吧，好好的一首诗变两首诗了，走开！小气鬼！原来是这样。莫瑶，你果然与众不同。你干嘛呀你？男女授受不亲你不知道啊？干嘛占我便宜啊？我也是一时高兴嘛。哎，我知道凶手是谁了。哎，凶手是谁啊？你告诉我呀！你给我站住啊你！少爷，是不是还没想出答案呢？那个脚印我还没想通。脚印？脚印不就是张大人和婉清姐姐的吗？你傻呀！要是这样的话，李婉清就是凶手了。哎，可是现场的确没有别人啊。该不会真是四大天王干的吧？哎，二位大哥都饿了哈，二宝，快点，分了吃了，分了吃了，快点。那怎么好意思啊？没事没事，少爷，分。分。谢谢公子，谢谢公子啊！哎，这，哇，有酒哎！哎，什么时辰啊？喝什么酒啊？我终于把这个藏头诗给解开了。王公子真的确定这次解开了吗？当然，这可是我鏖战了一天一宿的战果。不过，这当然得感谢一下童梦瑶。如果不是她的话，我还在原地打转呢。他？他们俩怎么混到一块儿去了？对呀。哎，你们俩不信是吧？如果不是本姑娘帮忙，你说，凭她这个猪脑子，能想出来吗？
犯点失误，这可就是欺君之罪啊！王大人，此话严重了吧？哎，狄仁杰，你只管把自己的推断说出来便可。陛下英明，自能明辨是非曲直。是，陛下。现在我为诸位重现凶手行凶的过程，请等一下。陛下，我现在穿的是张大人的鞋子。二宝，陛下，请。诸位，这就是凶手隐藏脚印的方法。就这么简单？就是这么简单。可你什么都没解释啊！我看你是在戏弄陛下与我等吧？狄仁杰，你是认真的吗？当然，正如草民之前的推断。凶手在别处杀害张大人，再把尸体抬回这个房间，再用刚才的方法伪造房间里面只有张大人和李婉清的脚印。可是凶手行凶的时候，外面正在下雨，无论他怎么走，地上都会留下脚印。你这个推断漏洞实在是太大了。我们都被凶手蒙骗了。凶手不是在下雨的时候杀的，而是在下雨之前杀的。下雨之前，地是干的，凶手就在泥地上伪造了张大人进屋的脚印。凶手先泼湿泥地，再踩上去，而且踩得很深，所以下雨之后，伪造的脚印还是存在的。同时，凶手也利用了下雨，把自己进屋、出屋的脚印洗得一干二净。如果是之前杀的人，那么李婉清前来送茶的时候，那个凶手为什么要伤害他呢？难道这个凶手傻到一直躲在这个房间里，让人来抓吗？这也是凶手高明的地方。他杀人之后不急于逃逸，而是偷偷藏在这个房间里，等待下雨。恰巧李婉清送茶到来，发现尸体，凶手把他砍伤，再逃离，这样就可以制造杀人的空间和时间。可是下不下雨是老天的意思，凶手怎么可能会知道一会儿下不下雨呢？如果凶手能看懂星象呢？周道，这里看得懂星象的，大概只有你这个礼部尚书了吧？陛下，下官对星象的确略知一二，并且也早已推断出这几日会有阵雨来临。可我没有隐瞒啊，我想王大人和欧阳将军都可以作证，请陛下明鉴。陛下，昨天在未来到感业寺之前，周大人的确跟我谈到这几日会有阵雨一事啊。下官昨日夜观星象，发现祭祀这几日可能有阵雨。是。原来如此，朕只是根据事实推断，还请周爱卿见谅啊。下官不敢。狄仁杰，你的推断很精彩，让朕大开眼界。谢陛下。陛下，现在可以放李婉清了吧？陛下，婉清姑娘已身受箭伤，如果再不医治，恐怕要感染了。请陛下您开恩呐。陛下，媚娘在感业寺的日子，都是婉清照顾我的，她是个本分的好孩子，请陛下开恩呢。慢着，究竟谁是凶手？他还没有解答清楚啊。我的推断只是用来证明李婉清不是凶手，
至于凶手是谁，请陛下多给我一点时间。好，来人，放了李婉清。陛下，这有所不妥吧？凶手还没有落网，李婉清的嫌疑是最大的。父亲大人，放了李婉清吧。凶手，我已经知道了。芳儿，不可在陛下面前信口雌黄。陛下，这首诗是在张大人的衣服里面发现的。张大人恐怕知道自己将被杀死，所以写了这首诗放在他的衣服里面，目的就是为了告诉我们凶手的名字。不得无礼！欧阳昊，欧阳昊天。这速速捉拿欧阳昊天！ No！ 欧阳将军，怎么会飘着？是不是见鬼了？不，是琴弦。这不是我的琴弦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 拿刀来，扶着他。啊！他的身体已经僵硬了，初步估计应该死了有2、3个时辰了。还有他的脖子上面 有明显的勒痕，初步估计，应该就是被这根琴弦勒死的。阿弥陀佛。陛下，欧阳昊天是自行了断的。不错，这个是欧阳昊天的字迹。 既然他都承认了赵双全和张继鹏是他所杀，陛下，我想这个案子应该可以告一段落了。我的妈呀，总算破案了！谢天谢地，谢天谢地，谢谢王母娘娘她二姨。看不出来，你还挺有2下子的嘛。当然，我破过的案子都比这个大多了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你每天不吹牛，会死吗？哎，你还看什么呀？真相都已经出来了。还没有。等等，他不是自杀。怎么会呢？不是留有遗书吗？是不是王大人？
如果一切都是伪造的呢？这话怎么讲？如果欧阳将军是自杀的话，他悬挂的高度应该跟这个凳子是一致的。但是大家应该注意到，我刚才把欧阳将军放下来的时候，他悬挂的高度远远超过了这把凳子。还有，欧阳将军生前我看过他的剑法，他是左手持剑，就是说他是左撇子。但是砚台在这边，左手拿笔，右手是砚台，那岂不是很别扭？陛下，还有，您看看遗书，有没有觉得奇怪？欧阳将军是个武将，文笔一向是不通，这又有什么奇怪的呢？重点不在内容，在落款。此话怎讲？欧阳将军的落款应该是用印章，而不是手写。狄仁杰这么一说，朕倒想起来了，欧阳将军从前给朕呈上的奏折里，从来都是用的印章，而不是手写。就算是自杀，也许他会破一次例。一个人不会随便改变生活习惯。欧阳将军如果是想自杀的话，也不会在这个方面故意花功夫。还有，我还发现，如果欧阳将军是自杀，他脖子上只会有一条斜着的痕迹。可是大人的脖子上有2条痕迹，一条是平行的，另外一条是斜着的。这是不是说明有人用琴弦从后面勒死他，然后把他吊起来，做了一个自杀的假象？是。陛下，就算是他杀，欧阳将军武功高强，怎么那么轻易的能从后面把他勒死呢？难道是天王的诅咒？持国天的诅咒？周大人，这世上根本不存在诅咒。那究竟是谁呢？有人可以，因为那个人一直跟欧阳大人在一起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有可能。看这个佛龛，供着2尊佛像，2盆水果，但是有3个杯子。中间这个杯子没有香灰，而且有茶味。这个杯子应该是放在这里的。那如果按你这么说，房间里的确是有第2个人在，那他藏哪儿了？他为什么要把这个杯子藏到那边呢？是为了让我们以为死者生前就是一个人，所以伪装成了自杀。只要在茶叶里先下了药，要杀死欧阳将军，可是易如反掌啊！难道真的是？不是我。凶手不是明空师太。对，能和欧阳昊天平起平坐一起喝茶的人，绝对不是明空师太，这于理不合。能把欧阳将军吊上去的，肯定是一个武功高强之人，要不然就是一个身材高大有力之人。明空师太身材既不高大，也不会武功，所以不是他。哎呀，这个也不是，那个也不是，那凶手到底是谁啊？喂，你快说啊，大家着急呢。你别吵嘛。其实杀人凶手就是你。我？怎么可能呢？我和欧阳将军无冤无仇，我凭什么要杀他？哦，真的无冤无仇吗？怎么我听说，昨天你和欧阳昊天在屋里争吵，欧阳昊天威胁要将你杀死，不知道有没有此事？周到，可有此事？如实招来。皇上，确有此事。于是你想先下手为强，
既然欧阳昊天心中起了杀意，不如一不做二不休，先将他杀死。所以你借由赔礼道歉为名来找欧阳昊天喝茶。欧阳昊天是一介武夫，对于这种吵嘴的小事情不会去计较，于是放松了对你的警惕。很好笑吗？说得好，说得好。只可惜，这一切都是你的假设。证据呢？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欧阳昊天就是我杀的？他死的时候，在场所有人都有机会可以杀掉他。怎么了？证据？你知不知道，当你潜入明空师太的房间偷琴弦的时候，你丢了一件可以证明你身份的物件？什么？就是这块玉佩。周大人，怎么？这是你的玉佩吗？周大人，你二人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在皇上面前诋毁老夫，真是胆大包天！是否诋毁，就亮出你的玉佩，让大家做个见证。玉佩好好的在我身上，我若拿出来，你又怎样？那小的就向你磕头认罪，要杀要剐，随你处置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怎么了？玉佩是取不下来的。是取不下来呢，还是不能取下来啊？那我来帮你。其实这块玉佩根本就不是你的，我之所以这么做，就是想逼你自己拿出证据来。当时你用琴弦勒死了欧阳将军，由于用力过大，把自己的手指头都勒破了，然后伪造了遗书，不小心把墨水弄到手上。当你发现的时候，墨水已经进入你的伤口，所以想洗也洗不掉了。周道，这可是事实啊！陛下，我也是被逼无奈啊。自从赵双全死后，我就知道，这一天一定会来的，我们都会死。如果我不杀了欧阳昊天，他是绝对不会放过我的，不会，绝对不会放过我的，因为他要守住他的秘密，守住属于天王的秘密。天王的秘密？周大人，那天王殿里面究竟隐瞒着什么？贞观元年，乱世初平，蒙先帝洪恩，我刚升任为工部侍郎，便奉命和张锦鹏一起主持翻修感业寺的事务。就在那里，我们认识了当时还是禁军左右神策中尉的欧阳昊天和赵双全。被他们护送来的还有一对丫鬟妃子。开始并没有什么，但当那二人得知我们主持翻修感业寺的时候，便显得格外紧张，匆匆和我们聊了2句便离开了。我没觉得什么，很快就把此事忘了。可是就在第2天晚上，我二人正在厢房算账。好大的胆子！他二人污蔑我们想私吞修缮款，要拉我们去见皇上。我们二人并不害怕，可是想到二人是先帝的亲信，心中甚是害怕，于是只好向他二人苦苦哀求。终于，赵双全答应不向先帝告发此事，但是要我们拿出修缮款的1半，与他二人平分。继续，我二人当然是不肯答应。重修感业寺的钱1分1毫都不能乱动，更何况与他二人平分，到时候重修费不够，胡乱完事，先帝是要怪罪下来的。可是欧阳昊天却说：“这天王殿推倒重来，岂不是浪费？我教你个办法，不用重塑，仅在外墙重新刷漆，给佛像涂上金身，保准跟新的一样。”哎，在万般无奈之下，答应了他们的要求。可是他们二人走后，我感到很诡异。
偏偏欧阳昊天提到天王殿的翻修，难道在天王殿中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我将我的疑惑告诉了张侍郎，于是我二人决定夜探天王殿。我记得那天是一个雨夜。一股鲜香的味道，张大人小心一点。好，周兄，这里阴森恐怖，我们还是回去吧。哎，既然已经来了啊，周兄，曾长天在哭。胡说，怎么可能呢？你看他的眼睛。我将蜡烛举向曾长天，发现他脸上有几道红线。仔细一看，发现那几根红线居然是从神像里流出的血泪。这是张继鹏喊道：“血泪，那是血泪呀！”血泪？不错，神像上那几道红线的确是从眼睛里流出的血泪。我们在神像旁发现一道暗门，张大人，快来！我发现一道暗门。暗门，里面是顶着的，推不开。来，我们一起合力把它推开。来，你，别，没事啊。怎么是尸体啊？别动！曾长天，饶命啊！周大人、张大人，你们二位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二位大人，我们都为皇上办事，我们不想节外生枝，只可惜二位大人知道的太多了，对不住了。且慢！皇上亲派的2位侍郎在感业寺失踪，这样大的事情，皇上如果派人追查下来，欧阳大人，事情的后果你不会不知道。是啊，你敢威胁我？岂敢！我二人现在和2位将军在同一条船上，唇亡而齿寒，何苦呢？不如这样，我们各自退后一步，就当这个事情没有发生过，如何呀？我二人死不足惜呀。倘若皇上派新人来追查此案，这佛像下面的秘密，恐怕也是难保吧。是啊，欧阳大人，大不了从此以后，我二人绝口不提感业寺之事。你办你的公，我们做我们的事，咱们井水不犯河水。我们凭什么相信你，赵将军？我张某也不是个傻子，这宫里的事岂容我们外人知道？我们躲还来不及呢，哪敢到处去说呀？将军。之后，我们4人歃血为盟，发誓绝不向第5个人提起此事，否则就如同那天王座下的尸体一样。